记者许世颖综合报道。31岁香港女星高海明曾进入2008年香港小姐决选，长相甜美的她拥有地罩杯的身材火辣，被封为新一代波神。她昨和港星马国明宣传港剧 C9 特工，提到先前为拍摄该剧不慎滑倒，后脑柱的受伤，只说康复中，希望不要影响到拍摄。男主角马国明被问到是否在剧中上演动作戏，他表示相较高海明少很多，一直到后段才会有，更大赞高海明做得好专业。至于两人是否有亲热戏，马国明说有，已经拍了一些接吻戏，大家第一次有这么对手戏，合作了几个星期就拍，好专业跟舒服，他相当爽快，不会扭扭捏捏。高海明拥有火辣的奶身材。翻摄自 IG， 高海明中和港星马国明又合作港剧 C9 特工。翻摄自 IG。